都查清楚了，娘娘这些年的补药被偷掺了一味慢性毒草，实质不仅会体虚发胖、困乏无力，还会罹患绝症。一定是陛下那狗男人干的，他凭什么负我家娘娘？我叫西陵智薇，自古帝王薄凉，有事钟无艳，无事夏迎春，而我就是世人眼中第二个钟无艳。我的夫君在登基後，竟一朝双后，肩挑两房，迎娶我的表妹。在他看来，我是东宫皇后，貌丑无颜，居心叵測；她是西宮皇后，嬌媚動人，溫柔賢惠。如今我躺在病榻奄奄一息，她卻與他濃情蜜意。陛下，妾身聽說姐姐近來鳳體欠安，要不要提前給她準備後事，打造一副好棺材？兒，西陵智薇雖不及你乖巧懂事，可你既然是他的擋箭牌，就該守好本分，休要妄言。不好，他們有砒霜。哼，可惜他們忘了，死到臨頭還找兩個墊背的，寧為玉碎不為瓦全，才是我西陵智薇的風格。我死在了與段延禪成婚的第7年，魂散之際，前塵舊事掠過眼前。尚未出閣時，我是將門世家的女娃娃，也是先帝賜封的小郡主。10歲入宮，為太子伴讀。那年春日，我偷閒小憩，宮娥失手打翻了燭火，醒來便是滔天火海。他卻冒着危險執意救我，也落下滿臂灼痕。先帝伯伯對我說，那灼痕是救命之恩，亦是月老記下的紅線。這句話我記了一生，從此我傾慕段延禪，傾慕得滿城風雨，最終也如願成了他的太子妃。直至我為他流過3次淚，第一次落淚是他登基時，鳳冠霞帔，10里紅妝，風光迎娶的卻是我的表妹白幼歡。一紙聖旨昭告天下，一朝雙後，我為東宮，他是西宮。薇薇，姑從不要3宮6院，只是多娶一個女人，堵住文武百官的口。第2次淚盡是逆賊猖獗，將我與白幼歡攜上城牆，繞旋景側，生死抉擇間，他竟毫不猶豫，指向了他。薇薇，姑與白幼歡只是做戲，若讓世人知曉你才是姑的軟肋，他們只會變本加厲。第3次淚哭是我日漸發胖，昏沉渾噩，方知他忌憚我父兄兵權，更怕我聘妻思年，竟在我調理身子的湯藥中下慢性毒草，令我罹患絕症，到頭來一世怨偶。既然真心始終換不來真心，我呸！那就恩情抵消，兩不相欠。黃泉路上3人作伴去吧。要壽了，陛下！東宮娘娘、西宮娘娘都紅了。誰在風裡嘆，將愛恨都貪玩，用一份寂寥，唱着曲終人都散。剪不斷過往，今消息在我心頭。世間不如意十之八九，人生長恨水長東。若能回到10年前，結局是不是就會不一樣？好久不曾這樣呼吸順暢，往日總是無力困乏。啊，我的手怎麼這麼瘦？不對，我不是病死了嗎？小郡主是不是想着今日吉吉宴，緊張的開始胡言亂語了？奴婢保管將你打扮得漂漂亮亮的，讓他們知道咱們武將世家不僅有鐵血糙漢，還有嬌然美人。我回來了。上輩子至親之人害我體虛發胖，罹患絕症。姑奶奶，我可不要隔世的仇，當世的仇當世報，索性與仇人玉石俱焚。然而我這一睜眼，竟是真回到了10年前，吉吉裡的前一晚，一切還未反目成仇時。這一時，我不能再困在充斥仇與恨的深宮裡，我要遠離這群鋪蓋，自由自在，隨心所欲。
我苦心籌謀，好不容易熬到表姐即将撒手人寰，竟又回到了原點。不，这回我要当唯一的皇后。西陵之薇，哪怕你蛇蝎心肠，毒殺亲夫，我心里竟都不怪你。幸好一切都還來得及。薇薇，重來一次，你不會再受苦了。聽心跳它在背上轟鳴。令月吉日，世家元福，妻而幼之，順而成德。此刻高朋滿座，權貴蜂擁，全京城的人都知道西陵家的掌上明珠今日及笄了，無數人等着看我的熱鬧。只因我青木太子，青木的人盡皆知，而我背靠將門世家，有執掌兵權的父兄撐腰，是最有可能成為太子妃的人。快楠楠，積簪繫帶就長大了，唯願吾女永如今日，明澈如初。這輩子我的及笄之簪不再為誰而戴，愛人先愛己，我的人生何該為自己而活？聖上口諭，西陵至微，御制名門，德容兼備，今及笄成禮，特賜東宮良緣，冊為太子妃，欽此。至薇丫頭，朕以此旨為你及笄添妝，從今日起，朕這儲君便是你聘禮。曾幾何時，我滿心歡喜地期待着這場喜事到來，但這一次我卻擲地有聲地拒婚，還請皇帝伯伯收回口諭。至薇不缺夫君，卻缺義兄。喏，太子哥哥正好。我所失蹤的雨點敲打着窗簾。前世皇帝伯伯就在這場及笄宴上為我賜婚，那時段延嬋神色冰冷，我以為他貴為太子，喜怒不形於形很正常，畢竟從小到大我都被冠上未來太子妃的名號，他身邊除了我沒有哪個女子能靠近，直到大婚當天我才知道他早就厭棄了我，與我只是逢場作戲。西陵至薇，安分當你的泥塑太子妃，少肖想姑的真心。記住，讓你入住東宮，只因兵符是你的嫁妝。本着能過過，不能過就湊合的想法，我在東宮當條鹹魚擺爛躺平，閒來無事就去賑濟災民，他竟慢慢放下對我的戒備。按話本來說，那叫先婚後愛。如果姑不是一國儲君該多好，唯願與吾妻閒看落花，遠赴山水。誰家先婚後愛會下慢性毒藥？這小組誰愛伺候誰伺候去。實不相瞞，前世昨日至微夢魘，先自己強求姻緣，落得夫君嫌棄，蠱哭行悔的下場。哎，豈知殿下心中是這婚事如枷鎖，至微又何必強人所難？西陵至薇，你又在耍什麼把戲？平慎從前追着姑當夫妻的人是你，現在要當兄妹的人也是你。哼！上輩子做夫妻，這輩子做兄妹，你厭惡我，卻只能庇護我；我憎恨你，卻可以利用我。都怪我年少不知事，如今及笄恍然夢醒，若皇帝伯伯憐惜，便允至微兩願吧。一願斷此痴緣，還殿下青玉，免得影響殿下紅鸞星動；二願拜認陛下為義父，從此喚殿下皇兄大人。怎敢世事看圓滿，月上有陰晴缺圓，相思上影斷離愁落眉間。全京城都沒想到，我這個痴戀太子的舔狗，竟因為一場被夫君厭棄的預知夢，就轉了性，不求與太子當夫妻，而求當太子義妹，開始保持距離，誰也不知我這究竟是欲擒故縱的手段，還是發自肺腑的想法。這個時候還那個意識，通弄不了。哎，不，該花花該省省，這套錦緞做的衣裳，將尺寸改改，做我父兄吧。哼，段延宸，反正上輩子也讓你魂歸西天去了，這輩子我就離你遠遠的，井水不犯河水。回禀殿下，郡主将給你熬了幾個通宵抄寫的情書全燒了，還有那些精心準備的禮物都自己用了。招惹了姑，豈有全身而退的道理？他想玩，姑就陪他玩玩。啊，对了，郡主的表妹叫白什麼歡的，給您書信一封，邀您兩挺小聚。讓他滾，這輩子姑可跟他毫無瓜葛。表姐，
你竟在吉吉宴上拒絕了一次良缘，這實在是不合規矩。你這樣，以後還有哪個男人要你啊？殿下與你是青梅竹馬，向來默許你靠近他。表姐現在找殿下低頭認錯還來得及，他肯定會原諒你。耍什麼千金大小姐脾氣？你要是跟殿下掰了，以後我怎麼找機會接近他，將他搶到手？哼，光想着跟前夫哥劃清界限，忘了還有這麼一朵大白莲搁這又唱又跳的。那年春海料峭，阿爹将一个怯生生的小姑娘领进门。原来她是来投奔我家的遠房小表妹，姓白，名幼歡。家中父母俱葬身沙場，是個可憐的孤女。阿爹說，從今往後，她就要寄養在我們家的偏院了。表姐的布偶真乾淨啊，不像歡歡的沾了爹娘的血，早燒了。給我讓嬤嬤再做一個。我索性學着孔融讓梨，給他讓出西域暖手爐，讓出御賜浮光錦。直到後來，我發現他盯着的從來不是稀罕物實，而是我所擁有的一切。白眼狼終究是養不熟的，最親近的人最會往哪裡捅刀子。哎呀，對不起啊，一不小心與姐姐平起平坐了。你是東宮，我是西宮，反正姐姐每次都會讓我。這次將夫君讓給我吧。哼！忽然想起我與表妹同歲，1月後表妹也要及笄了。唉，到底是異姓女，再這樣名不正言不順的賴在西陵家，怕是會影響妹妹生育。為了不誤規矩，表妹句不離嫁人，定是心生向往。以你低微的世家，要麼給達官貴人做妾，要麼給落魄世家當妻，表妹選一個吧。表姐這是要趕我走嗎？表兄，你看他。有歡，是我們縱得你言行無端，還不快去祠堂罰跪，給你表姐抄寫佛經。乖楠楠，你若嫁太子，將來就是榮寵萬千的皇後，你當真不心動？哈哈，我家小薇薇好不容易擦亮雙眼，不要那個拽上天的大豬蹄子，這多好啊！阿爹、阿兄，對我而言，嫁人不是唯一的出路。我縱使全京城的男人都不願娶我，我也不在乎。何況如今我有更想做的事。阿兄，我要去你營裡當救死扶傷的醫者。學醫？這位，你貴為太子妃，怎可學這種無用之物？是想告訴天下人，孤的東宮養不起太醫？前世我因慢性毒藥而亡，今生我決定習醫治病，既防患於未然，又可實現自己的夢想。好啊，小薇薇，有哥哥罩着你。不過真巧，有位常年住在冷宮、皇上厭棄的皇子，也想來營裡頭歷練。這年頭，皇子都要找副業，好像叫段雪將，長得細皮嫩肉，白淨俊美，也不知能不能經得起搓磨。段雪將，那不就是前世段延辰登基後率3萬鐵騎獲城，與段延辰針鋒相對的死對頭？誰也想不到，一個默默無聞的冷宮皇子，為何能成長為手腕鐵血的北淵王？只知從此天下兩分，一半歸段延辰，一半歸段雪將。你出現又幻滅是錯覺，它讓我迷失在荒野。在我尚是太子伴讀時，居住的春日院玉砌雕欄，嬌妮微暖。可一牆之隔，卻是陰森淒苦。燈火晦暗的冷宮，那裡有瘋癲的嬪妃，還有一個蜷縮在陰影裡的九皇子。我總聽見太監欺負他的聲音，只因他生母是洗腳婢，後來突然陪行，陛下認定他命帶晦氣，將他棄於冷宮。宮人們見風使舵，也肆意作踐他。父兄叮囑我在宮中莫管閒事。可我終究心軟了。我曾親眼看見挨餓受凍的他，還願意撕開僅有的半塊饅頭餵給瑟瑟發抖的狸花貓。貓語輕談時，更會脫下外衫為貓撐起一片小天地。明明自己渾身濕透，深陷沼澤，卻笑得明亮，願將溫暖分給更弱小的生命。於是我每日扒開冷宮牆角的破洞，悄悄塞進桃花糖糕，還有寫着詩句的紙條。待到春深托雲日，禮樂龍門天下清。
萬萬沒想到，小時候那般純良無害的冷宮皇子，10年後卻成了世人口中殺人如麻的逆臣，與段延辰鬥得水火不容。難道皇室之人有遺傳血統，一長大就會野心勃勃，逐鹿天下？哪裡來的小白臉啊？軍營刀劍無眼，當心刮花你這張俏臉蛋兒！現在還像小白臉嗎？哎呀，別打了，別打了！我們認輸，你不是小白臉，我們才是。住手！你們怎能以多欺少？他可是九殿下。郡主，都怪我不好，招人厌烦。我们碰都没碰他一根汗毛啊！別怕，有本郡主在。過來，拖我下去理罰。轉頭看去，看不進你眼底。九殿下，你確定你這兒也疼，那兒也疼嗎？可我怎麼瞧不出傷啊？這跟藝術上教的不一樣啊。好疼，還望郡主憐惜。真像小說那樣怪，上一枚身強體柔一推倒的小蓮花殿下，後來是怎麼成為嗜血兇殘的藩王的？無妨，我剛學醫術不夠精湛，或許是內傷，我幫你把脈吧。誒，他的脈象為何如此紊亂？似乎命不久矣。可上輩子他不是活蹦亂跳到大結局？郡主，我近來受了風寒，這脈象做不得說。是九殿下在隱瞞病情，還是我這醫術連死人活人都瞧不出來了？不行，晚上要挑燈夜讀300醫術。好啊，九殿下，你看着是塊白豆腐，那裡卻是墨玉心。小時候明明是個連對視都會臉紅的小可憐，如今反倒學會撩撥本郡主了。小時候，你還記得我？本郡主當然記得啦。我還以為你早就將我忘了。向天道傾盡所有換來的重生，所求的僅不過是此時此刻的滿足。我喜歡一個人，喜歡了很多年很多年，久到願意為他燃盡此生一切，灰飛煙滅亦在所不惜。只因他是我那段晦暗舊往裡唯一的光。從我記事起，孽障不祥禍胎便如復古之軀充斥耳邊。生母是浣衣局的罪奴，常常掐得我的脖頸，質問我為何不能像別的皇子那樣討得聖賢。後來他死了，死在了舞台人追下的寒夜，而我則背上克死生母的罪名，被丟棄在冷宮裡。冷宮裡有許多瘋癲的妃子，你跟我們一樣，都是這金碧輝煌的皇宮裡最不配活着的人。我以為所有人都會視我如塵埃污穢，避我如蛇蠍，直到這是我最愛吃的糖糕，我讓嬤嬤也給你做了一份。兔子燈送你啦，抱在懷裡就像揣了一輪明月，你就不用怕黑了。待到春深托雲日，禮樂龍門天下清。對了，自我介紹一下，我叫西陵志威。我叫段雪將。那個像春日暖陽般猝不及防闖入我冰冷世界的女孩，於我而言卻如同溺水之人抓住的浮木。後來為了不再任人魚肉，我悄然拜了權勢滔天的東廠提督為義父，隱忍蟄伏，暗中積蓄力量。可對於皇位，我從未有過篡奪之心。那時的我卑微的以為他鍾情的是我那位如驕陽般耀眼的皇兄，只想成全的，可那混賬卻負了他，將他的真心踐踏在腳下，轉眼便是一朝雙后。於是我佔地稱王，數其反旗，成了世人口中惡名昭著的逆臣。我所圖並非那冰冷的龍椅，只為有朝一日能站在他面前，親口告訴段延辰，他能坐穩這江山，不是因為他有多好，而是因為西陵志威有多好。然而我最愛的姑娘終究沒能等到那一天，她死在了那個大雪紛飛的冬日，帶着無盡的心碎與他們同歸於盡。那一刻，仇人與愛人都已魂歸離恨天，這世間於我還有什麼意義？我一夜白頭，在佛前長跪，
一步一叩首整整3000节，額間血染透冰冷的青石節，只為求一個渺茫的答案，或是與他同歸的許可。最終，在他的靈果簽字，死後我的執念驚動了天道，或許是那3萬叩首的虔誠，或許是焚盡靈魂的愛意。天道讓我回到了7年前，這一世，我唯願護他一世周全，免他筋骨顛沛，免他無知可議，免他所托非人。代價是我此生壽命難永，只能活到20歲。半月了，西陵之威，你的傲氣也該有個限度了。那穿腸毒酒的滋味，不可刻骨銘心，卻仍不計前嫌，願與你在這一世相守。不好了！太子殿下，軍營都在傳西陵郡主竟與九皇子公寓泡澡，九皇子是他養的小白臉。前世正是這不顯山露水的廢物，在不登基後亮出獠牙，成了不罪棘手的死敵。世人皆道其狼子野心，圖謀篡逆，估竟不知他潛伏得如此之深，重活一世，此子斷不能留。備馬去軍營。西陵之威，他發什麼失心瘋？從前他那些绫羅綢緞、山珍海味，哪樣不是緊着我這表妹？如今倒好，炭火斷了，連這豬食都不如的玩意兒，也敢端上來糊弄我，真當我是奇怪了。哦，太子去軍營了。就算沒了你西陵之威當我的腳踏板，可我天生奉命，宿命難改。莴筍辣鴨，我最愛吃的，沒想到九殿下還有這手藝。這香氣比御膳房都勾人。郡主喜歡就好。真熱鬧啊！不介意給姑爺添雙筷子吧？九弟親手做的蘆筍辣鴨，終究是些粗茶淡飯。是為金尊玉貴，吃慣了御廚精心烹製的山珍海味，這等鄉野滋味，偶爾嘗嘗鮮也就罷了，豈能當真？之威，姑今日帶了你常吃的百鳥朝鳳和龍魚羹，御廚連夜趕製的。魚？可皇兄不知，郡主對魚過敏嗎？啊，不過皇兄向來只念着自己，不顧旁人。唉。雪將久居深宮，見識淺薄，只會做些上不得台面的家常小菜。郡主千金之軀，自然該享用最好的。抱歉，郡主，雪將手藝粗劣，讓你委屈了。你還是嘗嘗皇兄的御膳吧。這綠茶裝給誰？夠了，太子殿下，你說話夾槍帶棒的，給誰聽呢？雪將這份心意，比某些人花裡胡哨的御膳珍貴100倍。我最愛吃這個，難怪前世段雪將會黑化做逆臣，全怪這段延辰苛待手足。太子殿下，正巧听聞表姐在軍營洗衣，我專程來陪她的，沒想到遇見……滾！誰招他惹他了呀？嘿，興許得不到的才是最好的。我那抽風的前夫哥3番4次來軍營找茬，而九殿下則與他明爭暗搶，我被夾在中間，每日斷這些雄競修羅場案子，還要順手應付一下白臉表妹暗戳戳的伎倆。好在半個月後，我的醫術也越發精湛。只是我再想為九殿下診脈時，他卻推三阻四。郡主的藥泉效果斐然，我的身子卻已大好。至於究竟如何，秋烈之上自見分曉。秋烈，可前世段雪將根本未曾踏足獵場，反而是段延辰在大放異彩，文不勝心。這命運的軌跡竟悄然偏移了，他們這一世的爭鬥從此刻就開始了。九弟，今日你若識相，就該知道，有些東西不是你能覬覦的。西陵至威，更不是你能碰的。是非從不是任何人的籌碼，更非你我相爭的獵物。至於皇兄配不配得上的，你自己心裡當真沒有掂量過嗎？人前溫順可憐，人後倒是寸步不讓。段雪將，你這副面具藏得可真夠深的。
太子猎得猛虎1只，雄鹿2只，大雁1只，旧皇子猎得白狐3只，陵猿3只，還有金领王雕1只。金领王雕，這本該屬於孤的戰利品，卻被他捷足先登。莫非段雪江也有前世的記憶？按秋獵古制，虎、雕為上上品，而金領王雕百年難遇，乃祥瑞之首。哦，不錯，朕這小兒子竟本領通天，故此次秋獵魁首。是救我。父皇且慢，随行太医稟報，此雕神態萎靡，羽色雖亮，卻透着灰敗之氣，恐是染了惡疾的瘟癢。若將此等病物奉為祥瑞，反為禍端。好在不早就命人將他的獵物調包，段雪江這回觸怒龍顏，永無翻身。啟稟陛下，此雕臟腑衰竭，卻非祥瑞，逆子！你竟敢以病鳥充作祥瑞，欺君罔上，魁首之名即刻作廢，永生禁足冷宮。陛下息怒，九殿下絕非欺世盜名之人，定是有人從中作梗，意圖陷害殿下，褻瀆祥瑞，蒙蔽聖聽。西陵之威，證據確鑿，豈容你巧言令色，包庇罪人？父皇容稟，兒臣設下此雕時，特在其左足系紅綢為記，滿朝文武皆有見證。敢問，如今此病雕足上可有紅綢？而方才歸途，唯太子親衛靠近此家。段延辰，你身為儲君，竟行此卑劣之事，構陷手足，欺君罔上。即日起，褫奪太子攝政之權1年。沒想到上輩子非選山不入水的九殿下，竟然在這一世的秋獵，而白臉表妹賊心不死，妄圖在宴上給我下藥，讓我身敗名裂。表姐，又歡敬你一杯，今日之後，你就會被唾棄如泥，而我會取代你的一切。西陵明珠是我，太子妃亦只會是我。本郡主今日忌飲，就由表妹代勞吧。太子殿下，你在哪兒？浑身好熱，好難受，快幫幫我！我是天生奉命，因為注定是夫妻啊！滾開！魏嬪穢亂宮闈，來人，即刻將這失心瘋的瘋婦拖下去，絞了頭髮，壓。送靜心庵，永世不得踏出安門半步。不，太子殿下，你不能這麼對我！西陵之位，你當真蛇蠍心腸，為了報復姑，竟不惜將你的表妹推給姑，毀姑聲譽。哼，在你眼中我向來詭計多端，前世如此，今生如此。段延辰，上輩子你與白又歡不是郎情妾意，恩愛非常嗎？我如今不過是成人之美，怎麼這一世她不夠格做你的西宮皇後，只配去當尼姑了？你千年前的你向來對我不屑一顧，我若是不再糾纏你，你怕是敲鑼打鼓大宴3日，慶賀甩了我，豈會如現在這樣像條瘋狗般追着我吠？所以我知道你也回來了。段延辰，攤牌了都別裝了，行嗎？西陵之外，姑只是不明白，為何從前乖順如你，前世卻會毒害姑？明明姑從未想過傷害你，這究竟是為什麼？你先不仁，豈能怪我不義？是你與白又歡狼狽為奸，踐踏我的真心；是你忌憚我父兄功高震主，收回兵權；更是你假借關懷之名，在我的補藥裡添了毒，讓我纏綿病榻，最終病入膏肓。你錯了，諸位。姑初登基，朝堂詭譎，刺客如影隨形，姑怕他們傷害了你。白又歡的蠢婦貪慕虛榮，
姑便與他交易，讓他頂着聖寵的名頭站在人前，做你的擋箭牌。我以為你們是閨中密友，你不會在意這些虛名。至於你父兄，執掌兵權，一呼百應，帝王之江山，豈容他人酣睡？姑念在舊情，沒有對他們趕盡殺絕以示仁義，賜他們卸甲歸田，安享晚年，此乃帝王之道。姑不過行其常識。還有，姑從未想過害你性命。你賢明遠播，母族勢大，姑只是擔心你心死活絡，生出不該有的念頭，牝雞司晨，亂了朝綱。那藥只會讓你精神倦怠，無力他顧，絕無性命之憂。從始至終，姑只是想讓你安安分分待在姑身邊。恍然間，我似乎窺探到了前世毒入肺腑的真相。或許這毒並非是他所願，而是白又歡，可我卻已經覺得不重要了。不論是或不是，如今的我既不愛他，亦不恨他，不在乎，便是對那段過往最徹底的終結。所以從頭到尾，你都在為自己算計。你怕朝臣脅迫，你怕大權旁落，你更怕我牝雞司晨。你不想夺我性命，只想折我羽翼，這便是你所謂的愛嗎？念及你對我的救命之恩，趁此生苦果還未釀成，我不會困於恨意，與你鬥得兩敗俱傷。你我之間的結局不是錯過，而是注定。段延辰，到此為止。西陵之位已經與姑劃清界限，你會後悔的。你以為段雪江為何會接近你？他也重生了，前世他與姑就是死敵，他待你千般好，定是為了報復姑。你只是他的棋子。段雪江也重生了，与其猜疑，不如問個清楚。殿下，您這白髮生長的速度，臣這染髮的黑豆煎熬的都快趕不上它蔓延了，真是天妒英才呀！殿下正值青春，卻患上枯榮症，脈象枯竭如深秋殘葉，老朽行醫半生，從未見過如此凶險棘手的怪病啊！怕是只剩3年之壽。3年，夠了，有勞太醫費心，此事還請務必守口如瓶。只是太醫可有什麼方子能讓我維持儀容不衰？哎呦喂，我的殿下呀，死到臨頭了，您還惦記着這副皮囊作甚？莫非是有了心上人了？怕他瞧見心疼？是那位小郡主吧？段雪江，你为何會成了现在這樣？是非，別過來，難看。明明你上輩子好好的，怎麼會這樣？段雪江，你也重生了，對不對？告訴我事情的真相。還以為能瞞你一輩子，終究還是……掩埋在久遠歲月的過往被揭開，眼前仿佛浮現那染血的青石劍。他一步一叩，霜雪覆眉，只為向滿天神佛換一個渺茫的重逢。原來這世上真有人願為我焚盡此生所有，燃命為等，但求照我此生安穩。朝堂風雲瞬息萬變，世人不曾想，從前默默無聞的冷宮皇子段雪將，竟是韜光養晦。如今他不僅有東廠撐腰，更得聖上器重。朝中霎時分成兩派，一派支持段雪將，一派支持段延辰，兩股勢力如同冰火相撞。終於，一場震驚地驚的刺殺撕裂了這脆弱的平衡。次日，東窗事發，段延辰被冠以弒殺手足的罪名，押上金龍殿。原是他指使府中死士行刺段雪將，皇帝震怒，廢了段延辰的太子之位，褫奪他的一切尊榮，並貶為庶人，發配苦寒漠北，永世不得歸京。與此同時，也改立段雪將為新的東宮太子。一夕之間，雲泥之別，天翻地覆。到頭來，重來一世，竟是上天懲罰我，讓我失去一切。故人已逝，舊夢成灰。
這一眼便是訣別。從今往後，我的眼中只有崭新的未來。然而，段雪将继任太子以后，病势急轉直下，榮枯之症如復古之軀，所有太醫斷言他活不過20歲了。世人更是戲稱他是早死的太子爺。滿場風雨之下，他開始疏遠我。微微，你正值韶華，前路璀璨，莫再為我這苦等耽擱，以後不必來東宮了。段雪將，你讓我不必来。從今往後，我西陵智薇不是來東宮，是回。這東宮我注定了。殿下，看着我。今日我願以此及笄簪為聘，無論你是墨髮如瀑，還是霜雪滿頭；無論你是健康如松，還是病骨之里；無論你是高居廟堂的儲君，還是跌落塵埃的凡人，聘你此生此世與我西陵智薇結髮為夫妻，恩愛兩不疑。微微，你明知我活不過20歲，我不能耽誤你。可是我不悔，於我而言，這輩子再錯過你，才是真的耽誤我。殿下，你為我做了那麼多，我只願為你做一件事，我們好好的過完這輩子。後來，坊間巷陌都在傳，說西陵家的郡主瘋了，竟要嫁給命不久矣的病秧子。我不在乎世人的風言風語，我只知道有的人錯過了，就會遺憾終生。那一天，父親為我準備了最好的花轎，哥哥含淚背着我出嫁，灼灼桃夭，綿延10里，仿佛傾盡了半個京都的繁華。這一回，我緊握着他的手，再也不鬆開。在僅剩的3年光陰裡，我拉着他，把山河錦繡、人間煙火都囫圇塞進這倒數的日子裡。我們就像世間最尋常的夫妻，時而閒聽花落，煮酒笙歌，時而平談濃語，泛舟遊湖。他亦從不早幸，即使身體抱恙，卻也願為我們留下無數回憶。如果這樣的日子可以天長地久，那該有多好。可我始終沒有忘記這段幸福的期限。3年來，我一直在暗中打探大江南北神醫的蹤跡，即便每一次都是無功而返，也不曾放棄。值得慶幸的是，今日終於有了轉機。壺主確有肉白骨活死人之能，但卻有一個規矩，他的診金不要金山銀海，不圖權勢名望，要的是你一步一叩，心誠至堅，自這山腳起始，以額觸地，叩首登山，直至峰頂。此路風雪交加，你可願意？願意。夫君，從前你為我求遍滿天神佛，這一回換我為你。1、2、3、997、998、999。你来了，看來你對他亦是真心。世間因果皆有定數，他的枯榮之症乃天道反噬。你若欲強改其命數，需付出同等的代價。此為同命骨，一為子，一為母。若種下，你2人性命相連，以你命續他命，你可願意承受此等因果，與他枯榮同城？即便付出任何代價，我也在所不惜。他說是我救贖了他，讓他對這冰冷殘酷的世間殘存着一絲不肯熄滅的希望。他不知，亦是他救贖了我。如果沒有他，就沒有我的這一世。是他震動起我萬念俱灰的心臟。後來，在段雪將20歲生辰時，他卻安然無恙。世人皆以為那本該是他的忌日。啊，太子殿下，奇蹟呀！枯榮之症脈象平穩，生機勃發，這就是大好了。我不用死了。夫君，從今往後，年年今日，歲歲今朝，我都陪你過。好。光陰流轉，又是3載，
我與夫君膝下承歡，兒女雙全。我懸壺濟世，行醫救人，他勵精圖治，澤披蒼生。我們守護着共同的小家，也護着這天下萬家燈火。這一世，我尋得了畢生所求，握緊了命中良緣，享盡了天倫之樂，心中所盼的家終於圓滿。這一生值得。天道大人，您為何心軟？依命鬼所示，他們本該是生離死別的結束。玉石相生本是天定姻緣，前世錯失，今生糾偏，不過是長期夙願罷了。兩世痴纏，終得正果。紅塵之中，縱使不如意者十之八九，亦有一二圓滿可期。回看那痴心人，是否肯以命相搏，換那一線天光？